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收看三立电视《海奔大发现》，我是特派记者海奔。今天要来聚集的是收视率很高的《后菜鸟灿烂时代》里的天喜集团，走，一起来看看吧。Hello， 你好，我是业务三课的后菜鸟七号，叫我小七就可以了。小七你好，我是海奔，请问你手上拿是什么？哦，这个是美美啊，这是我们业务三课的主打商品呢。我现在正要出去卖美美。为了抢救叶山，就算是一块也要努力哦。那可以借我看一下吗？好啊。原来这就是传说中的美美啊，等一下可以麻烦你帮我们介绍一下吗？好的，没问题。那现在我们就一起去直击一下帅气的 CEO 纪文凯，看看他有没有在办公室咯。我是秘书室的 Peggy， 请问有什么事吗？Peggy 你好，我是海芬，请问执行长在吗？哇，很不凑巧哎，执行长跟艾莎去幼儿死了。啊，是哦，执行长不在，看没有预约还是不行的。哎，你手上拿的是什么啊？这就是剧中的美美香皂，我们公司明星商品哦。哦，原来我们常在剧中看到的美美就是她啊。是的。再来，就让我们一起看看美美软壳皂的神奇魔力吧。好的，接下来就请小七来为我们介绍如何正确使用美美软壳皂喽。好的，那我们一起来体验一下美美软壳皂哦。海芬要不要来摸摸看质感呢？好啊。哇，软壳皂闻起来很香很舒服哎，而且摸起来完全不硬，还有点 QQ 的。美美是蚕丝乳霜皂，用起来又润又弹的。海芬要不要试试看看呢？行啊，手吗？小心点都可以哟，来试试看吧。好啊，那就来个洗净大测试吧。好，手给我吧。眉笔、眼线液、眼线笔、唇蜜、口红，来，来洗吧。好，我会开心，好好玩哦。哇，真的洗得很干净呢。而且美美软壳皂是可以敷的泡泡面膜哦。洗脸也可以同时保养，很累的时候只需要洗脸就好了。它里面有软壳素，可以除皱修护；植物萃取可以舒缓肌肤不适；蚕丝蛋白还可以修护保湿哦。那我平常回家累翻了，我干脆利用美美全身洗到底，这样连身体乳液都可以省了，不用擦了耶。那接下来就请小新为我们示范哦。难怪常听人家说洗脸时间比化妆长，果然这就是美丽的秘诀。谢谢小七今天为我们介绍这么好用的产品，欢迎大家下周同一时间继续收看《海芬大发现》，拜拜。